大家好，我是雷师兄，跟我学养生，健康又轻松。今天呢，咱们来聊聊这个打呼噜是怎么回事啊？由于这个肥胖，打呼噜啊是我们常见的一个症状。原因呢，是因为晚上睡觉的时候啊，这个神经兴奋性下降啊，导致我们这个肌肉松弛啊，加上肥胖的人呢，往往这个脖子周围脂肪比较的厚啊，堆积过多。这种情况下，我们这个咽喉部容易造成一个堵塞啊，导致这个气流不畅，从而呢会引起晚上这个睡觉打呼噜。这个呢在中医里面这种人呢多是气虚导致一个痰湿淤积，所以呢会出现一个肥胖的现象。这种情况这个打鼾呢，首先要做的就是老老实实的锻炼锻炼身体，减肥。在这里呢，我也告诉大家一个自我减肥的好方法就是我们可以在每天晚上这个看电视的时候调到一个自己特别喜欢的台，然后呢一边看电视就这么一边伸开手臂原地这样高抬腿我们一般每天晚上这么坚持1个小时。这个方法呢是比较容易坚持的如果你能坚持2个月你再看看自己这个状态，估计呢会完全不同的。这个呢是一个减肥成功的这个小伙子总结出来的我觉得呢非常的合理，所以呢在这里呢介绍给大家。如果说用中医的方子，此时呢我建议在这个运动的同时服用一些这个健脾扶正的方子比如说服用这个补中益气丸。这个中成药很好它可以把我们这个气给提上来就好了。好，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朋友们，如果你有骨病疼痛问题，可以直接私信我，或者点击视频右下方的了解更多，免费赠送你一套消除疼痛的精准拉伸动作。